欢迎王子出场。欢迎。我们正在啊，把你这个工作，这个非常有尊重的感觉。一想你出来，你就这样子。哎，对啊，厉害呢。哎，对了，这个工作是工作，个性是个性嘛，兴趣也对不对？而且我觉得有时候，如果我们猜测他是一个比较开朗的人，也许会把这个工作的比较压力的部分容易释放。对，怎么会进入这个行业的？一个因缘机会之下，对，那当初是因为说，一部就是国墨良子的那个我知道，对，李氏送行者，对，送行者，对，李氏乐章。那我看完这部戏之后，因为早期其实我也对这个产业其实很排斥，对，那觉得就是会怕怕的，可是当我看完之后，觉得说，其实就是这个行业其实很受人尊重，对呀、因为我们就是今天不管说，我喜欢讲回家啦，对，今天我们回家能不管回家这件事情，对，这件事情就是他变成什么样子，那。我们到他送走他的时候，对，我们可以把他最美的样子，然后让他回家，所以你真的是看完电影以后，对这个行业整个改观，然后才投入的，就是一开始有兴趣哦。对，那会进入的产业是因为就是刚好我两个跳舞的老师，他们在、跳舞的老师，对对对，对不对啊？他们也在做，对他们就是。也是在从事这行业， 然后就引你入行这样子，算是。好，这算是一个非常特别的行业，是的啊。不过现在这个观念大家也能够慢慢接受哈。来，我们来请他自我介绍。各位公主好，我叫刘明芳，年23岁，身高177公分，体重68公斤。那星座是摩羯座，血型是 O 型。那目前是一名生前契约业务。那我理想中的婚礼是说在长滩岛的 Villa。然后 villa 后面的沙滩，然后我们拉一个白长长的一个红毯，对，那我们从长滩走到末端的时候，有一个木头简单搭建的一个小凉亭，它旁边有两旁亲友，然后我们在暮色的见证下，然后背后是黄昏的长滩岛，然后一点点的海水的那种情境下，就是完成婚礼。哇，画面很好看呢。对啊，而且是黄昏哦，它要指定黄昏哦。没有，我们怕热。很怕热，怕热怕晒。那半夜嘛，没有人办半夜的啦。黄昏比较好，黄昏完了以后紧接着这样，晚上 party 烤肉多好。很有画面的婚礼哈。来，那就要看看他的小卡片。小卡片。请问一下，为什么是这位女孩？因为她就是她的笑容会吸引到我的 focus。对，就是马上被他吸过去，就是很真，然后很单纯，很甜。很真，很单纯。碰电有实力了。好的，那么各位女生对于王子的第一印象如何？请选择。好，有人还是会有一点怕怕的吗？对，来问一下，因为他的职业而灭的呢，请举手。有。好，不是很多。那除了职业原因呢？还有没有其他的原因？萱儿，因为他的肤色比我还白，比你白，对，所以你要找比你黑的，对吧？没有，就是可能差不多，但是他太白了。好吧，那没办法。其实很好看呢，黑白黑白配啊。可是婚礼的时候不好看啊。没关系，不会，我可以涂黑。对啊，他是不是晒不黑啊？是不是晒不黑？我当兵的时候很黑。当兵的时候很黑，晒得很黑，但因为在南台湾当兵，没有，可能他的这个皮肤特性啊。对啊，有些人是晒不黑，白了哈。对啊，还有呢，这边来小歪，因为刚刚王子他是说他不喜欢晒太阳，可是我就是天生就很爱晒太阳，然后很喜欢冲浪的女生。王子有说吗？你有说你不喜欢晒太阳？我很怕晒而已。对，他很怕晒黄昏。对，所以难怪他会那么白。对啊，好吧，是不好意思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还有呢，这边来佳佳。王子你好，我想要问，既然你怕晒的话，那你会喜欢肤色黑的女生吗？阳光可以接受，阳光可以，可以。没有的话，没有的话就来看看王子的生活。有空的时候会自己下厨，自己下厨除了美味也是健康。
因为小时候照顾两个弟弟，所以十岁开始就跟妈妈学做菜。念书的时候也在韩式料理店打过工，所以最擅长的是韩式料理。另外我很喜欢运动，在家的时候我会做一下重量训练，练练自己的体魄。有空的时候会跟几个过去的团员相约一起练舞，回味过去练舞的时光。我喜欢温柔体贴的女生，希望今天可以认识你。让我先练，带你去看海。冬天让我带你赏雪吧。好像只有一盏灯，是不是只有一盏灯面？是你有看到吗？有。问他。毛毛。毛毛。毛毛。王子你好。你好。那个就是我不是温柔体贴的那种型，所以我怕我没有办法满足你就是那个需求。OK， 对，没关系，我当个小男人就好。当个小男人，那你又要温柔体贴，人家都已经面对，没有，就是可以互相 cover 啦。对啦，可以互相 cover， 这是调整型啦。弟弟还没讲话，因为没说过话的弟弟。弟弟，嗨，弟弟，你好。我喜欢那个会下厨的男生。嗯，然后因为我没办法挨饿，然后就觉得我叫我好饿，我好饿的时候，你就会下厨给我吃，我就喂一个东西给你吃。嗯，喂一只小老鼠，没有，快笑。接着。哦，会不会为女生、女朋友下厨？弟弟你好，就是我除了可以照顾你之外，可以照顾到你的胃，这部分你可以放心。哦，对，你有两个弟弟，也是从他们很小的时候，我这样慢慢，对，就是一起照顾这样。对，就煮饭给他们吃，带起来的。多一个弟弟也没关系，没有了，没有了，三个弟弟，刚刚好一个弟弟。好，金哥呢，有没有什么问题要提出来？问题倒没有，不过就是你算属于唇红齿白型的，然后不爱晒太阳，我也不爱晒太阳，怕晒啦。那就是会做菜这方面，因为我本身不会下厨，所以还蛮欣赏，很加分这样子。好的，好，那就问问看啦，谁推荐你？我亲弟弟来看看王子的推荐。我觉得我哥是一个很有责任感，是一个会自我要求的人，需要家人去担心太多，而且他可以主动去关心朋友或是家人。像有时候我下班时候比较晚的时候，他会问我吃了没，然后主动煮东西给我吃。我觉得我哥是真的不错的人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希望我可以给他一个机会，你可以好好认识他。好的。好，现场的灯一个一个慢慢的灭，但是还有最后一盏，就是金哥，对不对？金哥，你的灯是亮着的，确定？对耶。OK， 王子。牵着女生的手来到中间吧，留步，留步，来后退一点，好，你看今天第二位配出去的女生也是第一次朋友，就是这两根条啊的位置，对，条啊，哇，条啊的位置很好，后面两根条啊，加油，对不对？所以有时候要把自己这个心房要打开，很好啊！而且你看，第一次来就配出去，有没有对他有疑问？你喜欢宠物吗？喜欢。有养狗吗？目前家里面没有，对，因为就是不方便。没有，不是家里面觉得说就是猫或狗啊，就是他们长大之后就是跟家人一样，然后。因为他们有些还是会走，所以哦，心里会难过了，对不对？我觉得他们怎么两个好像约起会来？对呀、奇怪。对，因为我只是想用它来举个例。得到。好了，有没有什么话要说？没有。开心吗？你怎么笑成那样子？好讨厌的。好了，不要害羞哈。恭喜两位在一起去约会吧。在一起。谁还在给我玩灭灯的游戏啊？你呀，这样子就对了，打开心房哈。其实我觉得女孩子谈恋爱就会像，就是比较失了智商一样的感觉，就会变得比较幼稚啦。那就是说，我觉得在她身上，我可能可以撒娇，或者是
跟他相处上可以就是被包容的感觉。阿林哥，哎，两根条啊都配出去了，就是那个位置很吉祥，对不对？没错，又来了一根新的条啊。我们来看一下王子的介绍，请看。买房的过程就像是玩大富翁，一边是机会，一边是命运，住得开心赚大钱，或者套牢惨赔，每一步都是关键。我是廖新凯，一个勤劳诚恳的房仲业务员，了解客户需求，提供房地产咨询是我的服务。找到一栋适合自己的房子，犹如找到自己的另外一半。希望我今天也能在这里找到属于我自己的 Miss Right。听说纸娃娃，纸娃娃他自己做的呢。哇，啊，他不只会卖房子，还会画娃娃呢，有才华呢。来，我们来欢迎王子出场。诚恳、诚心、诚意的房仲业务，你就是我的命运，我就是你的机会。下段爱情世界的大富翁换你做做看。我能以最